不太赞成的，因为我觉得既然父母亲就是也养育我们这么久，就是不管有什么困难应该都可以试着去克服，应该要去照顾他们。而且我自己如果老了，其实我也不想被小孩丢到养老院里面。基本上如果是父母自己提出的话，我应该会选择跟他们一起去挑环境吧，就是不是说就是马上就随便决定一间，就是我他们如果真的希望这个方式的话，我是会支持的。我觉得如果是爸妈的想法就尊重他们，自己还是希望可以自己陪他们，可是可能没有那么多时间，说不定他们去养老院有个伴，环境如果好的话是 OK 的，可以接受。可是如果我有能力，我会希望把他们留在身边支持，因为我觉得等我长大我可能会有自己的工作自己的目标，那如果有人照顾他的话就会比较放心，不会让他们去住养老院，因为我觉得自己照顾我会比较放心。对，养老院会发生什么其实都不太知道，而且他们如果在养老院遇到什么事情的话，为了怕子女担心就是不会讲。对，所以我会有点不放心。之前我父母和我说过这个问题嘛，然后就是说他们是希望就是能住进养老院的，因为在这个大城市里面嘛，因为老了之后都害怕就是身边没有人嘛，但养老院里边会有好多人就是和你能在一块儿，就是聊天或者什么的，然后到时候也是看父母意愿吧。那如果有一天我老的话，我会看状况想不想去。如果那时候我没有老伴的话，当然我就想要去那边跟大家混在一起。可是如果我有一个爱我的老公相思到老的话，我就一直想跟他混在一起。我不太支持把爸妈送去养老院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如果能够自己照顾的话当然也自己照顾好，而且养老院虽然照顾很好，但是毕竟他会是在另一个地方，那不如就是让爸妈可能住在自己附近，可以常常去看他，然后比较能照料得到。我支持啊，因为他们这样去养老院感觉可以交到很多朋友，然后他们也比较不会那么孤单。如果我没有时间去照顾他们，而他们又没有自理能力的话，可以去，因为这样的话是一个很好的选择，对他们来说。他自己开口的话也不是我逼的嘛，那他在养老院跟他的好姐妹好闺蜜一起打麻将，吃一下火锅，何乐而不为。像我这个年龄段的话基本上都是独生子女，那这样子的话我们常年也没有办法陪在他们身边，他们也可以跟朋友们一起去住在养老院，因为养老院可以提供一个比较舒服的一个环境，我比较希望他们不孤单。我也考虑他们的想法，就他们为什么会想要住养老院，如果是只是说养老院老人更多会比较有话说的话，让他们去住是可以，但是我希望最好还是跟我在一起，他们不在的话我感觉不安心，我就会时时刻刻担心，跟担心孩子一样担心他们。如果我老了的话我也会去养老院，因为我自己就是一个不婚主义，所以我不要生小孩也不要结婚，这样我老了我可能就是会孤老终生在家里，就如果要死的话我也要死在养老院，会有人照顾我。那肯定我不会支持的，因为我相信我有这个能力去赡养我的父母，肯定是父母从小养我，我也要养他们老啊。如果我们两个都有工作，然后是都要双薪工作，没有办法照顾的话，那我可能就会同意这是一个好的管道。我觉得到我工作退休，我不用等孩子讲，我就想自己去养老院了。应该不太会，因为这样感觉有点在梳理我们之间的感情，应该会选择跟兄弟姐妹讨论是接来一起住，还是轮流住在兄弟姐妹家里这样子吧。